亲爱的朋友，日历翻了一页又一页，时间过了一年又一年，2021马上过去，2022即将到来。回首这一年，收获的是年龄，逝去的是岁月，坎坷也好，顺利也罢，都将画上圆满的句号。贫也好，富也好，只要平安就好。在2022年即将到来的日子里，祝我的家人、亲人、朋友，祝我的同学、战友，还有我所有的群友们平安、吉祥、健康、幸福。2021有你一起走过，2022我们继续相约。留不住的是岁月，留得住的是情谊，忘得了的是忧愁，忘不了的是朋友。2021我们都有太多的心酸和无奈，也有太多的幸福和开怀。愿2022一切顺遂，祝愿爱我的人和我爱的人一切顺利，幸福安康。亲爱的朋友们，2022马上就要到来了，感谢我们相伴而走过的2021，让我们共同迎来好事成双的2022。今天让我们敬2021一杯酒，愿岁月无波澜，余生福运长。再敬2022一杯酒，愿岁月可回首，余生幸福有。一年有365个日出，我心有365个祝福，祝福我的同学们、亲朋好友们、战友们，还有我所有的群友们。祝你们2022年健健康康365天，平平安安一整年。据说元旦前收到这份祝福的人，2022会幸福快乐一整年。据说送出祝福的人，2022幸运会跟着你，财运会追着你，福运会围绕你。一分钟内转发效果最佳，转发越多福气越多，转发越快福气越旺。还在等什么？赶紧转发出去，给所有家人群友一起迎接这福气，2022年才能平平安安健健康康一整年。转发传递，收获福气。